袁老师好，这是陈老师让我转交给你的，给给我吧。你怎么还在盯着这条伤疤看呀？多吓人啊！你不会是真想调查这个偷肾的信息吧？那万一这信息是假的怎么办？哎呀，这捕风捉影的事儿咱不干，可是童心你别忘了，任何一点蛛丝马迹的背后，都有可能隐藏着惊人的秘密。那你是觉得这条信息有可能是真的？那么我们怎么开始啊？我正在想，就凭这2条没头没脑的微信呢？任何事情只要有人做过，就一定会有信息留下来。我们假设，如果这2条信息是真的话，那么这个被偷肾的人是谁？谁骗的他？谁执行的手术？在哪执行的手术？又是谁发的信息给我？发这2条信息给我又有什么目的？天哪，你这一连串问这么多的问题，咱们从哪儿切入啊？我觉得首先呢，当然还是要核实这条信息的真实性。但是在核实之前呢，咱们还要查一些相关的资料。对了，你觉得如果我们要设一个偷肾的局，都需要什么人来参与？那既然是一个偷肾的局，起码要有肾脏的提供者，也就是受害人，然后有行骗者，设局骗受害人的，还要有操作师，也就是实施偷肾手术的，啊，还得有一个观察员，就是做什么站岗、放哨、打杂什么。提供者、行骗者、操作师和观察员。这些人里边，除了这个提供者，也就是受害者是站在明处的，别的人全都是躲在暗处的。所以我想，应该就按照你说的，咱们先核实这个信息的真实性，然后找出给你发信息的人，顺着这个线索找出受害人。可是我们要怎么做呢？我给发这2条信息的人回复过去，对方根本就没有任何反应。那就等着呗，反正已经给你发了信息了。我觉得如果咱们没有行动的话，他们肯定还会再主动联系你的。咱们要做的就是任凭风浪起，稳坐钓鱼台。行啊，小妞，住院这几天鸡汤没白喝啊，智商有了明显的提高啊。少来，你赶紧说，咱们接下来到底怎么办？接下来就照你说的办呗，咱们就任凭风浪起，稳坐钓鱼台。可是呢，咱们也不能打没有准备的仗。这样，你呢，先在网上查一些相关的资料，然后整合一下，到时候咱们一起探讨探讨，研究研究。我呢，就先出去逛逛，看能不能再搜集一些线索。行，这个行了，那等会儿见哈。啊。谢谢啊。大家好，欢迎收看《迷局》第2季。看到这儿，我想电视机前的观众可能已经明白了，袁旭手机里莫名其妙的满是伤疤的照片线索，预示着一起在国际上都异常敏感的事件——私自贩卖人体器官。在当下的社会，随着医疗技术的发达，随着需要器官捐献者的患者数量的增多，人体器官，尤其是肾脏，已经成为一种黑色的商品。由此也产生了很多存在于黑暗当中的依靠倒卖人体肾源而谋取暴利的犯罪团伙。他们或依靠欺骗，或使用暴力来盗取肾脏，
用极其残忍的手法获取不义之财。对于此种盗取人体器官的行为，无论是哪个国家，都是严厉打击的重点。那么袁旭和童心此次经历的事件是真是假呢？这些照片是谁发来的？而照片当中明显被取走肾脏的人又是谁呢？带着这诸多的疑问，袁旭和童心决定要通过照片找到当事人。如果此事属实的话，那么就必须要将那个隐藏于黑暗当中倒卖肾源的犯罪团伙一网打尽。回来了。啊，调查怎么样了？不怎么样。你呢？我也不怎么样。哎，你都问了些什么人啊？小医院的医生、病人、路人甲、路人乙，路人甲就是病人的家属。可是他们根本就没有听说过偷肾这回事儿。我在网上也问了好多人，你想知道他们怎么回答的吗？各种奇葩的回答。捡关键的说。关键的就是什么也没问着。不过我后来又查了一些国外的偷肾组织的信息，但是都说得很模糊。对，你说会不会是那些国外的偷肾组织潜伏到国内，然后把肾偷完了又卖到国外去？我说你能不能别闹啊？人家换肾手术是讲究时间限制的，要照你说的，在国内偷完再给卖到国外去，黄花菜都凉了，你脑子怎么想的这丫头？那你说到底什么个情况？我不知道。谁啊？请帮助我们周末和朋友小卓认识新朋友，喝了不少酒，最终失去意识。醒来以后，发现自己躺在酒店的床上，别的地方完好无损，就看见腹部有一条约15厘米的手术刀口，身边留有一部手机。打开之后，发现上面有一条信息：你的左侧肾脏已被摘除，请不要乱动，赶紧拨打120，否则会有生命危险。所以我们恳请记者调查事实真相，以上内容完全真实。不是什么嘛？这既然想让咱们介入调查，他干嘛不自己亲自进来跟咱们说清楚情况啊？搞得神神秘秘的，什么嘛？母亲，在家等我。哎呦，不好意思啊，你没事吧？没事没事。行，不好意思啊。来了。你好，你找谁？我是物业公司的，有些住户反映说咱们小区天然气有些管道老化了，我来你们家检查一下天然气。哦，好，那你进吧。厨房在那面。
那个我哥他还想等。记者小姐，我对你没有恶意的，麻烦你跟我走一趟，我不会伤害你的，请你相信我。只要你配合我，乖乖听话，我真的不会伤害你的。干什么呢？哦，干咱们这行的呀，日后难免会遭人报复，所以呢，咱们要在家里做个记号，以备不时之需。看见了吗？我呢，就拿这个透明胶条贴在这个门把手上，以后咱们两个谁先到家，都先看一眼这个透明胶条还在不在。如果不在的话，就证明咱们两个其中有一个出麻烦了。你可以活动活动了。你什么意思啊？我没什么意思，让童记者受惊了。你怎么知道我的身份？偶然知道的，所以没敢怠慢你。那你既然知道我是记者，还敢绑架我，你到底什么目的啊？我没有恶意的，我没想伤害你，我只有些事情想跟你说。我这样做也是迫不得已的。什么事儿？关于偷肾的事儿。给袁旭发那2条短信的人是你？你是不是早就盯上我们了？那天在医院，我无意中听到你们说话了，我才知道你们是记者。后来，我们就从护士那儿了解到你们的具体信息，所以我们想找你们反映点情况。反映情况就是把我绑架来啊？童记者，我们真的没有恶意，我只是想把这事儿尽快解决了。童记者，我们这也真是没办法了。你们出来吧。
不好意思啊，你没事吧？还有一个受害者，就是他的肾也被摘除了。你们的故事说得很生动，那现在可以说一下你们的真实目的了吧？我们的目的就是想把事情经过跟你说清楚，啊，请你帮忙啊。那你们想让我怎么帮你们呢？很简单，帮我把人找到，我们要拿回属于我们自己的东西。你说什么？我们要拿回我们的肾。这个我没有办法帮你们。现在你们的肾到底在谁的身上都还不一定呢。你们干嘛不直接报警啊？我们就是想让你们记者介入，由你们调查清楚以后，才由你们报警，这样警方可能会更重视一点。可是我凭什么相信你们？你看看这个，这就是最好的证据。喂，你们是谁？有什么目的？袁记者，我们只是想找您帮个忙而已。帮忙？那你们请人帮忙的方式倒挺特别啊。我的搭档在哪儿？啊，他很好。你们到底有什么目的？袁记者，我们真的只是想找您帮个忙而已。您现在来西郊钢铁厂，就可以看到您的搭档。我要跟我的搭档通话。好。喂，延旭。童心，你没事吧？哎，我没事儿，我是自愿跟他们过来的，你也赶紧过来吧。什么？你自愿被他们绑架的？哎呀，情况不是你想的那样。哎，总之你就赶紧过来吧，我先不跟你说了，我还得了解情况呢。啊。我到了，你在哪儿？我马上就到。行，我知道了。跟我走。童记者，我说你不老老实实在家待着，跑这儿干嘛来了？啊，我跑这儿？是啊，该不会是你魅力太大，被你的这2位粉丝请来开 party 了吧？不是，什么 party？不是，你说什么呢？你没事儿吧？我当然没事了，不过跑这么地方开 party 会不会太偏了？而且这个地方那么破。袁记者，我想您可能误会了。误会？那好，既然你们都说是误会，那有什么话我就直说了。2位既然已经知道我是记者，那肯定也知道我们当记者的根本就没有什么钱。而且你看我这位搭档，不男不女的，肯定卖了也不值几个钱。所以我想请2位行行好，把他给放了。袁记者，童记者，今天选择这样的方式跟你们见面，我们向你们道歉了。哎呀，袁旭，人家真的有误会，人家真的想找咱们帮忙。是袁记者，我之所以把你和童记者请来，就是想让你们利用媒体的力量帮我们讨回公道。行，那你先说说什么事儿吧。事情是这样的。来，喝，来。开始只是一个简单的朋友聚会，
可是后来就越喝越多，他们两个不停地劝我和志忠喝酒，我们也不知道自己到底喝了多少。大哥，有量啊！海量，来走一个，来，大哥，来，干一个，来，多点没关系，有的是量，来喝，干。有啊，太有量了，大哥。你们的一侧肾脏已被摘除，请不要乱动，赶紧拨打120，否则会有生命危险。不要试图找到我们，也不要报警，否则的话，你们将死得很惨。那你们的意思是，你们两个是一起被害的？是。那为什么没有第一时间选择报警？当时光顾着害怕了，哪还有心思报警啊？最怕的就是命给没了。是啊，我们的情况他们都了解了，我们要报警的话，那他们肯定会报复我们，到时候我们就非常危险了。你们确定是新认识的朋友干的吗？我确定，我们后来找过他们，根本找不到。那后来他们还有拿什么你们其他的东西吗？没有，他就给我们做了手术，没有拿其他的东西。你们已经确定自己的肾脏被摘除了吗？确定，我医院有朋友，他们帮我检查过，说左侧的肾脏被摘除了。那我有个问题想问你们，难道他们的医术就这么的高明？你们睡了一晚上觉，就一点感觉都没有？当时是真的喝多了，就什么都不知道了。那既然这样，我答应你们，可以帮你们调查，但是我还需要你们两个的帮助。没问题，这真的是太感谢你们了。那我看这里也不是说话的地方，要不咱们换个地方吧？好。现在呢，你们要把当时的情况一字不漏的告诉我们，能想起来的全部都要。好，您问吧。事情发生的时间和地点。上个月26号晚上大概7点，我们在凯莱饭店喝的酒，然后在金宵酒店出的事儿，具体时间就不记得了。那他们长什么样子啊？一个高高胖胖的，戴着眼镜，一个染着黄色的头发，看起来比较时尚。还有其他的线索吗？我们那天醒来的时候都盖着被子，身上除了伤口以外，别处都没事儿，连个针眼都没有。伤口能让我看一下吗？行了，伤口还疼吗？还有一点儿。你们能把面罩揭下来吗？这不太方便吧？是这样的，你看，既然我们都已经相信你们了，你们是不是也应该相信我们呀？那好吧，我相信你们。这样吧，你们呢，把你们的 QQ 号也留给我们，到时候呢，方便咱们联系。行。我们俩都在这儿。既然这样，那就没什么事儿了。童心，你还有什么要问的吗？没有了。行。果然，袁旭当初要追查事实真相的决定是正确的，因为他们已经找到了当事人，
在醉酒之后被人偷走肾脏的一对年轻的情侣。可是故事讲到这儿，有些观众可能会提出疑问：这对年轻的情侣，他们的肾脏真的是在朋友聚会醉酒之后被偷走的吗？如果我们从情节上来分析，这对年轻情侣所讲述的遭遇环环相扣，并没有露出太多的破绽，应该是值得相信的。可是如果我们从医学的角度来分析，那么这对年轻情侣他们所遭遇的结果可能就要另当别论了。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在现实生活当中，还没有任何的医学证据表明一个人的肾脏可以在如此简陋的环境中被摘取之后，还可以完好无损地恢复到与常人一样的状态。然而这个时候，袁旭还并不知道这些事情。那么袁旭会怎么做呢？我想大家应该能猜到，以袁旭的性格来讲，那肯定是要调查到底的，不管是真是假。不过这一次袁旭做出的选择似乎有些大意了。同学，你看到了吗？他们的伤疤。我早就看到了，而且跟照片上确实一样。我并没有怀疑他们到底有没有受到伤害，而他们那种伤痕呢，也肯定是手术之后造成的。可是我就是纳闷了，既然偷肾的人偷都偷了，为什么不两个一起偷呢？两个肾都摘了，那可就出人命了，就是杀人犯。这偷肾跟偷肾出人命是两码事儿啊。这个我知道，但我就是觉得哪儿不太对劲儿。哪儿不对劲儿啊？这你想啊，难道他们就睡得这么死，就连被别人开膛破肚了都不知道，一点感觉都没有？那也许被下了药，或者打了麻醉药呢？行，就算你说的合理，可是发生了这样的事情，他们的第一反应应该是报警才对啊。为什么？因为在人的潜意识里，一旦丢了东西，第一反应肯定都是报警。可是你想想啊，这个肾被偷了，算不算丢？你这么说也对，那也得他们有这个命去报警啊。那他们先打120救命，这也是合理的。但是他们到现在为止都没有报警，所以我觉得咱们还是要找到证据，证明他们所说的全部都是真实的才行。那你准备怎么办？我打算先到医院去找专业人士，然后去咨询一下做这个换肾手术到底都需要什么条件。袁记者，您怎么来了呀？刘主任，我有些事情想麻烦您一下。别客气了，有什么事儿您直接说吧。我想咨询您一个问题，就是如果要进行换肾手术，是不是必须得在医院进行？您怎么想起来问这个了？有一期新闻调查需要一些素材，这不就来麻烦您了吗？是这样，理论上来说呢，只要有足够的这个医疗器材，卫生也没有问题，医生也没有问题的情况下，就可以进行这种手术。那麻醉方面呢？一般情况下来说，咱们使用的是全身麻醉，但是在国外呢，也有使用局部麻醉的。也就是说，对了，那如果是在非医院的场所进行换肾手术，都需要什么准备？如果不是在医院做的话，首先要保证病患的体温不能过高，甚至来说呢，还要降低病患的体温。这是为什么呢？举个例子来说吧，有一次我在灾难现场为一位病患做肾切除的手术，手术之后呢，我把冰块放在了病患的伤口附近，这样呢，第一是保证病患的体温能够有所下降，第二呢，也是降低新陈代谢，
保证在送往医院的过程当中不会导致大出血的现象出现。同时还要给病患进行一些静脉注射，以保证病患的状态平稳。我们那天醒来的时候都盖着被子，别处都没事儿，连个针眼都没有。哦，我明白了。其实要进行肾切除手术的话，还有一些更重要的问题。什么问题？在做手术之前，一定要进行配型的检查。就是说，受者与供者之间如果配型不符的情况下，那后边做什么都是白费的。那这个配型检查一般都需要做什么样的工作呢？一定要进行抽血化验的呀。你的意思就是说，这个受者和供者，他们两者之间的血型必须要匹配，才可以进行手术。对，这是最基本的。当然还有一些复杂的，像 HLA 抗原配型等等。行，我明白了。那谢谢你啊，刘主任。没事儿。行，那我就先走了。拜拜。你慢走，慢走。喂，你查的怎么样了？现在呢还有几点是我比较怀疑的。这第一呢，就是换肾手术，它并不像割腕自杀那么简单，这需要专业的人士进行麻醉、开刀等操作。所以呢，说他们身上没有针眼儿，这个说法是完全不成立的。第二，没有医院的专业条件，至少也要用一些冰块降温啊，为的是给病人减少痛苦，减缓病人的代谢功能。所以李志忠和张直怎么可能还是好好的盖着被子躺在床上呢？有道理，你接着说。肾源的供者和受者在做手术之前都是要做配型的，这是最关键的问题。他们刚认识的新朋友在那样的地方怎么做配型？难不成犯罪嫌疑人把李志忠他们的血抽出来找地方给验了，又回了宾馆，或者说是自己带着验血的工具直接进到宾馆里的？这不可能，太扯了！你当这是 QQ 传离线文件呢？说传就传了。所以啊，他们说的话就有很大的问题。哎，对了，你一说 QQ 文件，我想起来了，你现在马上找蓝天帮忙破解他们的 QQ 密码，或许呢就会找到咱们想要的答案。没问题。行。哎，小小，蓝天哥今天来了吗？来了，在2楼机房呢。谢谢。不客气。袁记者，你好，我是李志忠。你好，有什么线索吗？没有，就是想问问调查的进度怎么样了。你先不要着急，我们已经跟进调查了，相信很快就会有结果。袁记者，我肯定是相信您的能力，不过我们已经收到威胁短信了，可能要离开这个城市，你要保重啊。受到威胁了？那这样，你把给你发短信的那个电话号码发给我。袁记者，你还是先别跟他们联系的好，万一出点状况就麻烦了。你放心，我知道该怎么做。那好，您先忙，我就不打扰您工作了。记住，一旦有新的线索，立马通知我。好，再见。你说咱们这么办行吗？没别的办法了，只能试一试。可是万一要给人识破了怎么办？应该不会。你说咱们这计划也没有漏洞，而且做这事儿对他们来说也有好处。不然咱们自认倒霉，算了吧。你说什么呢？他们害咱们这么惨，他们就应该受到惩罚，这个仇一定得报。袁记者，你好。找到重要线索了。哎呦，太好了。
哦，见面谈。啊，没问题，没问题。行，啊，明天上午老地方，不见不散。他说什么了？他说找到重要线索了，就是见面谈。对，是得好好谈谈，好好谈谈。袁记者、童记者，让你们久等了。啊，没事，我们也是刚到一会儿。哎，坐吧。袁记者，你电话说的那个重要的发现是什么呀？哦，没什么，就是想跟你们聊聊天，说说话。聊天？聊什么呀？难道你们就不想跟我们聊聊事情的真相吗？我不明白你这话什么意思。这都什么时候了，你们怎么还在演啊？学表演的吧？几级演员啊？谁演了？我们没演。行，空口无凭。这个档案袋里面装有2份文件，一份是肾脏移植手术的全过程，另外一份呢是你们 QQ 聊天记录，自己看吧。我就不明白了，你们干嘛一直骗我们？从绑架童记者到刚才的电话，你们对我们说了无数个谎话。但我们现在想知道的就只有一件事：你们的目的究竟是什么？难不成是拿我们开涮，好玩是吗？行了，袁老师，我看啊，用不着跟他们多说，直接送警察局得了。你这个说法倒是提醒了我，这跟咱们有什么关系啊？对不对？袁记者、童记者，我们真的是受害者。是就要拿出证据。事情是这样的，你倒是说话呀！我这不是正想办法呢吗？我就给你说了，别一下子进那么多货，你不听。现在好了吧？40万一下子全赔进去了，你说我们拿什么还贷款？喂，先生您好，您那里急需用钱吗？是谁呀？我们可以帮您解决金钱的问题。我不借高利贷。我们不是高利贷，是医院。医院？我们是专门做肾脏捐赠移植的医院。您如果能捐赠出自己的一个肾脏，不仅可以有一笔不小的收入，还能挽救一条生命，这是一件非常伟大的事情。啊，什么价钱啊？一颗是10万元，您可以考虑考虑。这是我们的电话，想好了可以联系我。谁的电话呀？肾脏移植的，一个10万。怎么着？你动心了？咱们卖肾去吧，这一来可以挽救生命，二来能赚钱，最重要的，把咱们债一下就还清了。你疯了吧？那你说能怎么办啊？还能抢钱去呀？那也不能卖肾呐。卖一个，不是还有一个的吗？
如果肾脏是可有可无的东西，那为什么一下子长俩？你们来了，大哥，你这地儿可真够难找的呀！麻烦你们了啊。是这样，我先简单介绍一下我们单位情况。我们单位呢是专门做这种肾脏移植手术的医院，只做这一项，所以呢，就是我们是非常专业的，技术上肯定是没什么问题的。哦，那我们就这么直接做手术了？啊，不是，你看我这不是带着合同了吗？待会儿去我们公司把合同签了。就给你们安排这个手术了。哦，那做这手术对身体不会有什么不好的影响吧？你多虑了，我们医院那是常年做这种手术的，那么多人做了手术也没说是有什么不良反应什么的啊。待会儿呢，把合同签了呢，给你们安排手术之后，钱呢还是在这儿给你们，好吧？你们是几位啊？2个。行，挺好。那就走吧。你们这公司是不是见不得光啊？你说这个世界上，它有求就得有应，是不是？是你情我愿的事儿啊。走吧。做了这么多年的新闻记者，也经历了很多的事情。袁旭没有想到，这一次居然被一对年轻情侣给骗了。不过，身为一名新闻记者，袁旭和童心深谙谎言的背后，极有可能隐藏着巨大秘密的道理。这摘取肾脏的背后，一定还有更大的秘密等待着揭开。在了解了相关的情况之后，袁旭决定继续调查。虽然袁旭也为张弛这对年轻情侣为了捞本而卖掉自己肾脏感到不值，而在现实生活当中，就真的曾经发生过这样的事情。一些幼稚的年轻人居然为了买一部漂亮时尚的手机，不惜将自己的一个肾脏以极其低廉的价格卖给了倒卖人体器官的黑暗组织。当然，事后这个黑暗组织被彻底铲除。然而，这名年轻人所付出的代价，就是一身的伤痛缠身。而对于张弛和李志忠这对年轻的情侣来说，在这个时候，他们后悔的原因又究竟是什么呢？是真的为了10万元卖掉自己的一颗肾脏而感到不值，还是说另外有什么难言之隐呢？在对袁旭说了一次谎话之后，袁旭又能否再次选择相信他们呢？钱都打到这卡上了，密码在卡背上。你快看看这卡是怎么回事？怎么了？这卡里只有1个肾的钱啊！快点给他打个电话。啊，打电话。喂，你们是不是搞错了？你们打给我们钱不对啊，差好多呢，只有1个肾的钱。
你看好合同没？我们说，如果在特殊情况下，可以分期付款。分期付款？你当买房子呢？那是我们的肾。现在已经不是你的了。我们现在的经费有些紧张，您理解下。而且也没说不给您，不是，就是缓些日子。你这分明想赖账嘛！别不识好歹，行不行？给你的钱已经高出市场价不少了，你打听打听去，谁能给你这个价？你别以为我治不了你了，你别忘了，你们那地儿我去过。你还真别笑，你要是敢做点什么小动作，信不信你那颗肾我立马也给你废了。你。志忠，你快看看！什么？啊！要不咱们报警吧？报警啊？不行，他们做这事儿本身就不合法的，这报了警，万一狗急跳墙怎么办？不能报警，万一他们只是想吓唬吓唬咱们。这要报了警，把他们惹急了，那咱们可就危险了。那你说怎么办？这日子怎么过呀？让我好好想想。你听没听说国外有一偷肾的谣言？什么谣言？我最近特意在网上查的，说国外有个人被人骗去喝酒，然后喝醉了，醒了肾就没了。那这和谣言有什么关系？咱们可以编得再真一点，反正咱们伤口在身上摆着呢，咱跟媒体说去。那要是跟媒体说，他们急了怎么办？媒体也不会直接抓他们，咱们就可以趁机跟他们谈判，然后把钱要回来。行，等咱们回家再说。大家好，欢迎收看《迷局》第2季。看到这儿，我们不禁要说，这个李志忠也太傻了。因为生意失败，急需用钱，这个人居然是想到了卖出自己的肾脏，以自己的身体为代价换取金钱。在这儿，我首先要奉劝所有的年轻人，遇事儿一定要冷静，千万不能冲动，不要为了钱而轻易的摧残自己的身体。其次，就是要痛斥那些经营着如此肮脏勾当的黑色组织。如果没有这些不法分子的贪婪，也不会产生这种耸人听闻的黑暗交易，也不会引得很多年轻人在冲动之下走上这条无法后悔、无法补救的不归路。此时此刻，清醒下来的李志忠和张弛决定要找到记者，为自己讨一个公道。那么面对这对遗憾终生的年轻人，袁旭和童心又会如何决定呢？面对这种事件，他们又该如何展开调查呢？这隐藏在地下、充满着邪恶的黑色器官买卖组织，能否被彻底瓦解、绳之以法呢？让我们拭目以待，一起进入本集无比精彩的故事。然后你们就想到了媒体，因为这样做既可以不得罪他们，又能把问题给解决了。而我们两个就成了你们忽悠的对象。你是要利用我们，帮你进行打击报复，对吗？你们怎么这么糊涂啊？你们难道不知道跟他们签这种协议是违法的吗？现在知道了。知道了，知道了。哎，你们俩脑子都想什么呢？跟这种人签合同，那就相当于跟抢匪讲道理一样。亏你们真做得出来。我们知道错了。错了？怎么就没把1、2个肾都摘了呀？袁老师，你也别生气了，我看他们也确实挺可怜的，咱们还是好好帮他们想想办法吧。
袁记者，帮帮我们吧，我们真的是走投无路了。现在不是我不想帮你们，是我根本就不知道该怎么帮你们。会啊，你们不是神通广大吗？神通广大？你当我是神仙啊？这么说吧，你觉得在他们受到你要报警的威胁之后，他还会和你们见面吗？如果没猜错的话呀，你们现在肯定已经联系不上他们了。空号了。好，我欠你们的啊。这样，知道医院在哪吗？他们开车带我们去医院的时候，车窗都不蒙着呢。我不知道。我想起来了，他们好像给我留了一个 QQ 号，不知道管不管用。只能试试看了。你把 QQ 号码告诉我。找你蓝天哥，破解一下 QQ 的密码，看看里面有什么有用的资料没有。志忠啊，我们已经联系上跟你们签协议的那个人了。啊，太好了！啊，先不要高兴得太早。如果咱们太主动的话，一样会引起他们的怀疑。哎，对了，之前蓝天哥帮我查的聊天记录里边有一个词出现的频率特别高，多宝胡同。多宝胡同。哦，那这样看来，这个地方应该就是他们最近活动的地址了。而且，说不定他们做手术也是在那边。36计里边有一计引蛇出洞，咱们就想办法把他们引出来，然后打他7寸。有道理，你这个想法给了我很大的灵感。我是这样想的，咱们呢就由我先去做卧底。老家有难，颗粒无收。父亲过世，母亲病重，好心之人赏些盘缠。大妈，大妈，你可怜可怜我吧，你就给我点钱，可怜可怜我吧。我母亲病重。谢谢你，大妈，你是好心人，你一辈子都会有好报的。谢谢你，大妈，谢谢谢谢谢谢好心人，谢谢。大哥，大哥，谢谢大哥，谢谢你哥，你好人，全家人一辈子都幸福，好人有好报。真这么惨啊？真的很惨，哥，你要不信啊，那你电话给俺用用，我给俺妹打电话，俺妹上大学，大学生都不会说谎的。兄弟，我呢不是怀疑你是坏人，但现在这社会上骗子太多，你说咱们这都是好心好意的，到时候帮助一坏人，那不是助纣为虐吗？是不是？是，哥，你这说的一点都没错。可你得信啊，哥，我真的不是骗子，
俺爹死了早，俺娘又生病给床上躺住了，要不是这我也不会出来要钱，我是真没法了。行，兄弟，我信你。哎，这么着，兄弟，我呀这有个活儿，挺赚钱的，不知道你愿不愿意干？啥活呀？哎呀，你得有点付出。不过我看你这情况啊，这点付出应该值得。哥，你付出不付出了，这俺倒不怕。你只要别蒙俺，别骗俺，俺能赚钱，俺都干。肯定赚钱。那我干。行，拿着你家伙跟我走吧。大家。还吃这个呀？就是，一点油水都没有。不花钱想吃啥？我们的吃还不值钱啊！天天白菜豆腐的，还不环保。有钱自己买去，没人管你们。我不干了，不卖了，走。对，不干了，太欺负人了。不干了？你们签了协议知道吗？你们赔多少钱知道吗？那也不干。再说一遍，不干了。哎，怎么你还要打人？嘿，怎么着？我。雪儿，来，坐。以后在这儿就叫我谷主任就行啊。主任，那啥，你能不能给你那眼镜摘了啊？你看着快瘆人呢。啊，也对，这样可能看着更舒服啊。那主任，咱这儿弄啥的呀？啊，我们这儿啊是医院呀。医院？你不是搁这儿缺了吧？这家的医院门口都挂上了大牌子，然后有那医生都穿上了白大褂，然后都开到那可大的街上。你看咱这医院就塞到这小胡同里，要啥没啥，根本都对不上号，谁知道咱这是医院啊？哎，这个你就不用管了，你就告诉我你想不想挣钱吧。主任，你这话说的，那俺跟你来了，那肯定都是想挣钱的呀。就是，我跟你说，我们这个事儿，那是既挣钱又帮助别人的事儿，好事儿。真的？看看这个，如果没什么意见的话，签了这个协议，你马上就有钱了。主任，这是啥东西？俺还看不懂。俺相信你，你给俺讲讲都中了。啊，行，大概意思呢，就是说有一些病人需要肾脏移植，那你呢就要拿出你的一个肾脏，来帮助这些病人呢挽回生命，这叫器官移植。让俺拿出一个肾捐给别人，哪会中？主任，这俺还没结婚没生孩了，这俺听人说过。这肾要没了，都根本都没法生娃了。这事儿俺干不了，俺不干，俺好好要俺的钱吧。对，这个事儿呢，在你，我不强求。不过看你现在这个情况，别说娶媳妇儿，吃饭都成问题了。再说了。你呢有2个肾，我就要1个，不耽误你生孩子吧？喂，你再考虑考虑，我呢先处理点事情，咱们待会儿聊。啊，那中，那你先忙着吧，我再考虑考虑。
怎么回事啊？你们这都打起来了？你们伙食不好也就算了，不让反应，干嘛一上来就打人呢？有这回事吗？没有，他们胡说八道。你胡说！我明明看见他碗里边有鸡腿的，到我们这儿了就白菜豆腐，还不管饱。怎么回事啊？你就这样对待咱们的上帝啊？啊？其实啊，我们也没啥要求，就让我吃饱呗。是，怎么着也应该让你们吃饱啊，这是我们工作的疏忽。你们要是这样啊，我们就走了。哎，别，我们一定认真改正。这样，你先出来一趟，咱们单独聊聊啊。哎，行。你敢进来？啊！徐阳，考虑的怎么样？我跟你说，10万块钱一个肾，可以吧？主任，咱这钱能不能再稍微加一点啊？这个价是国内最高价。不是，关键是这肾还要卖喽，这俺自己都没有了。一个就够了，什么都不耽误。那俺回来再考虑考虑。主任，你那儿厕所搁哪儿的？让你接个头。去。喂，你说的没错，这小子是挺可疑的。我想跟你见个面。好，待会儿见。卫生间。
哟，顾主任，你也来上厕所了？啊，我是从这儿路过，我要出去，就正好给你打个声招呼。哎呦，主任，您这也太客气了。至于这个器官移植的事情，你再考虑考虑。我先走啊。中。哎，顾主任，那啥，咱这儿还有其他医生吗？我想再找其他医生问问。啊，可以啊。你咨询其他医生也可以。中，那你慢走啊。哟，这么快搞定了？那倒没有，不过我拍了一些很可疑的照片。哎，你自己看看。不会吧？难道他们在卫生间做手术啊？这倒不太可能。不过呢，我就是觉得有些不太对劲儿。怎么回事？这么说吧啊，你会在卫生间门口等人吗？应该不会吧？怎么了？我当时啊跟这个谷主任聊得好好的，然后我就说我要去上个厕所，紧接着呢我就去厕所，然后上完出来以后呢，这谷主任就正好在门口等着我。哎，这有什么呀？也许人家正好也想上厕所，或者刚巧路过呢。你是怕暴露了？啊，那倒没有，我就是有些怀疑。你先歇会儿，看这个。哟，你这还真联系上在仁和医院那些卖肾的网友了。这个人倒还真是卖过肾的。哦，你看啊，他说的情况跟李志忠他们说的基本是类似的。这也就是说，这是他们医院一条很重要的宣传方式，让供者自己去加入找肾源的队伍，就类似于传销组织发展下线一样。只有加入他们才能够进入医院。哎呦，那要这么说来，那个谷主任来主动跟我聊天，还说明我魅力还不小啊。人家那是看你是个乞丐。哎，不过看现在这个情况，你明天必须得打入医院了，免得夜长梦多。同学啊，那我就不跟你开玩笑了，老实跟你说了，这回我要是进入医院的话，可能会比上次进入启航学校更危险，所以啊，咱们要做好最坏的打算。如果48小时之内没有给你任何回复的话，你就立刻报警救我，明白吗？啊，对了，还有，咱们呀还要尽快把我的个人资料再弄得全乎一些，不然啊容易露馅。行，知道了。看到了吧？
这就是以这种经营为最大获利手段的黑心医院。他们藏身于偏远地区，在肮脏无比的环境下，使用着无比简陋的医疗设备。试想一下，如果在这种条件下做手术，取出身体内的器官，是多么危险的一件事儿。就算成功，也势必会埋下器官感染、伤口愈合缓慢的诸多问题。而且从事此种行当的那些所谓的医护人员，根本就不是正规医师，他们从来不顾及手术者的死活，在他们的眼中只有那一个个值钱的器官。那么这种简陋不堪的黑心医院又是怎样获取和销售肾脏的？此时此刻时间紧迫，如果不及时拿到证据，势必会有更多的惨剧发生。所以袁旭决定调查取证，掌握相关的证据，彻底摧毁这一黑心组织。到底怎么了？没什么，别问了，现在去吧。这又没有别人，你跟我说说。真没什么，你烦不烦啊？你这脸怎么了？哎，真没什么，你别问了啊！我就告诉你一句话，你要想活命的话，以后就别再折腾了。来得够快的。实不相瞒，我着急呀。我以为你忽悠我呢。那你找到证据了？我怕找到证据时候就晚了。那我是不是可以优先考虑了？行，不过你再等等。我着急还债啊。这样，你要是觉得可以呢，来我这儿吧。那我能赚到钱？我这块儿其实市场挺大的，我自己根本就做不过来。这次呢，其实你要是不提醒我，没准就让你小子连窝端了。互相帮忙嘛。那你这次可别忽悠我了，我那一个肾都贱卖给你了。啊，对，这事儿有点赖我。不过呢，你放心，我肯定找一个比你更年轻的给你换上。现在呢，你还得再帮帮我。那小子看着不一般啊。只要你把我身体恢复成出厂状态，我什么都听你的。这样，我现在就任命你为主治医师，全面负责病人的后勤管理工作，怎么样？好。行，那咱们合作愉快。好。人全都跑了。详细的等我回去再跟你说。哟，这回比上次还快啊！你这效率越来越高了。就别瞎逗，烦人呢。哎，我不是看你情绪不对，调节一下气氛吗？哎，不是，我就纳闷啊，这么多人怎么可能一下子就全没了？那你确定那里真的有很多人吗？我当时在谷主任办公室跟他聊天的时候，我清清楚楚的听见那外面有很多的脚步声和人们说话的声音，我敢肯定他肯定不止他一个人。
那你在谷主任办公室的时候，是不是落下了什么，然后暴露了身份？没有啊。哎呀，我现在能想起来的，也就是我上完厕所从门里出来后，发现那个谷主任就在门口等着我。那咱们重新回忆一下啊，一步一步的。行。我在多宝胡同，然后他跟我搭讪，这一步是没有问题的吧？没问题啊，我俩聊得好着呢。然后后来就到他办公室去聊了，然后他就说：“小伙子，你就把肾卖了吧。”他就劝我。然后呢？然后他就接了个电话，然后就出去了。我呢就趁这个时间呢就翻了一下他的资料。后来他回来了，我俩又聊了一会儿。然后我告诉他我要去上厕所，后来他就到厕所来找我来了。哎，等等，这谷主任为什么要去卫生间找你呢？他不会是发现了什么吧？哎，或者说卫生间里面是不是有监控摄像头，你没有发现，但是却让人家发现了你行为诡异呢？哦，这要是这么说的话，他也不是没有可能。这要如果是真的话，我这身份就已经暴露了。看来得启用备选方案了。我说元旭，你不会是故意的吧？什么故意的？说什么呢？你就是故意的，故意暴露身份，就是想让我去，所以才早早的让我在网上跟人家联系。哎，小丫头，我说你可不带这样冤枉人的啊！就人家智者还千虑有一失呢。你要是这样冤枉我，我可真认不了啊！再说了，咱之前都说好的，我的身份一旦暴露了，你那边就是备选方案。磨叽什么呀？赶紧收拾东西，快点的。哎，李主任，你说的没错，你看，他好像每个房间的门都敲，他有那么着急吗？哎，还有，你看他用的什么电话？哎，都暂停！这手机不错呀。你说有些人是穷的没办法了才来卖肾，你看他用这么好的手机，犯得上卖自己器官吗？对，那他应该是……顾主任，以后看人可得认真点儿，绝对得看清楚了你才能行动。是，这真要是来个警察、记者什么的，那咱们还发什么财？你还真是个人才，咱们认识完了。那我那事儿……哎呀，我不是跟你说过了吗？要有合适的配型，那肯定优先考虑你呀。不过病人那边你可给我看好了，那个小裴他什么脑子呀？要不然你就把那些病人给我哄好了，要不然就把他们给吓唬住。哎，他倒好，让人给打一顿，他没见过比他更笨的了。哎，咱们还有更重要的事得商量呢，不能那小子一来咱就放假呀。你说的对，我呀还就不走了，先把网上的业务停了，全是熟人带进来的。哎，这小子这样，他就抓不着证据，我看他那我怎么办？那句话说得好啊，最危险的地方就是最安全的地方。哎，适用于任何一件事情。他在这蹲点抓不着证据，出去他就更找不到了。我看他那我怎么样？顾主任，真有你的。小子，你就好好干吧，不就是那点债吗？几个月绝对让你还上。他呀，你还真得给我看好了。我估计啊，咱连这个备选方案都得改。为什么？啊，你想想啊，现在呢，他们肯定是加强戒备了，所以对于陌生人，一定会查得非常的严。可是我找的那个人可是在他们那儿做过手术的。童心，现在有一个最大的问题，就是整家医院都搬走了。我们不仅连个肾源的提供者都找不到，而且连医院的组织者
和医院的工作人员全都没有了。是啊，这人都不见了，我们这些计划找谁实施去啊？我有个主意。我也有个主意。你先说。你先说。你先说。行，这个时候你都要学会谦让了。我是觉得吧，这个仁和医院啊，如果真的像李志忠所说的不愁甚源，人满为患的话，怎么可能一下子人都全没了？你想这相当于什么呀？这相当于是一个行业呀。提供者、行骗者、操作师和观察员一下子全都没了，这行动能力也太强了吧。所以我想啊，我还是得在那儿继续的蹲点儿。你先听我把我的想法跟你说完，咱们再讨论你说的蹲点，好不好？我觉得咱们可以找到熟人，直接介绍过去。哎，你是说找李志忠和张弛？对呀，就是他们，因为熟人好办事儿。咱们查的网友只不过要多搜集一些证据素材而已。行，你呀，还总算是提了一个可行性的建议，马上给李志忠打电话。他俩的手机怎么都没人接？那等一会儿吧，反正也到下班的点了，我也饿了，等会儿再打。怎么样？李志忠和张弛电话还没打通呢？哎呀，还没有。那算了吧，也许他们还有别的事儿呢。明天我先去趟仁和医院吧。那要是明天我还打不通他们的电话，我可就去他们家找他们了。行，不过你可注意隐蔽一点，越少跟他们接触越好。哦，对了，你的着装上也要特别的注意一下。哎，我知道。你看这样行吗？行。哎，对了啊，你要不然现在先给张弛发条短信吧，说不定明天他收到了就给你回复呢。行。怎么样，来电话了吗？没有啊，一个都没有。哦，没关系，反正一会儿你都要去找他们的嘛。张弛来短信了，他说一会儿给我回电话。哦，那正好，你呢就在家里等着电话，省得一会儿跑冤枉路。行，那你自己小心点啊。放心吧，没事。行，那你自己注意安全啊。你比我更危险吧？你就这样去啊？放心吧，我有办法。小心点儿。知道了。童记者你好，实在不好意思，昨天不太方便接电话。啊，没关系。现在有个事儿得找你们帮忙了。什么事儿？你说吧。袁老师呢，已经找到了你们做手术的那家医院，不过让人给发现了，现在人都跑了。如果现在就算打入医院，可能也很难发现什么，所以
所以你是想让我把你们带进去吗？因为我跟他们认识，对吗？对，咱们上次不是说好了的吗？如果有机会的话，你们会协助我们调查的。通缉者，我也很想帮你们，但是现在出了点情况，你看。你的意思是不能帮我们啦？不好意思，现在真的帮不了你们了，你再找别人吧。可是，喂。情况有变，张弛反悔。谁都没有想到，一向以沉稳机敏而著称的袁旭，这一次却落入了敌人的掌控之中。可以肯定的是，挟持袁旭的人肯定和黑心医院有着某种联系。那么，他们挟持袁旭的目的究竟是为什么呢？是为了报复，还是另外有什么其他的目的？而袁旭在没有任何人知道的情况下被绑架，又会遭遇什么呢？说到这儿，大家可千万别忘了，这是一家经验相对丰富的摘取肾源的黑医院，而袁旭正值壮年，他们会不会对袁旭痛下黑手，残忍地摘取袁旭的肾脏而进行牟利呢？袁旭又能否躲过一劫，彻底铲除这家黑心医院呢？一切都还是一个未知数。电话是？哪有电话呀？我的可没响。没电话。要饭能要到这么好的电话？教教我呗，啊？主任，你说啥了？俺哪有你挣的多呀？你这都是上百万的生意。你是要饭的吗？记者吧？啊？俺不是记者，
咋会是记者了？那就是警察。咦，主任，你太绝了！俺都是要饭。要饭？大家好，欢迎收看《谜局》第2季。袁旭被绑架了，确切地说，袁旭是被一家有着丰富的给活人摘取肾脏经验的黑心地下医院给绑架了。而更加让人揪心的是，袁旭本身还不知道自己的身份已经暴露。一时间，袁旭陷入了极其被动的局面。更加可怕的是，袁旭还面临着要被强行摘肾的危险。至此，袁旭只有依靠自己的机智才能够脱离险境。那么袁旭要以什么样的方式来和对手周旋呢？而另一边的童心，在对袁旭的处境一无所知的情况下，会不会做出一些适得其反的举动呢？一场正义和邪恶的斗争正在激烈的进行着。你说，你是不是记者？你说不说？你说不说？说，你是不是记者啊？我让你要饭，我让你。哎，是不是？你消消气儿，你要把他打坏了，咱不就少一肾源吗？这臭小子啊，说什么自己是要饭的，要饭能要出这么好手机来？哎，我问问他，咱还有更重要的事儿等着你处理呢。行，你给我好好问问，看看到底谁跟他们作对，到时候我再看怎么好处理他。是你？什么是我？你也够能装的呀！我觉得这人呢，还是得看清楚自己处于什么位置。那你现在是什么位置？为了生计，忙忙碌碌，混口饭而已。我早就该想到，怎么还会信你？其实我也没做什么，我看是你误会我。你能不能做点好事，给自己积点德？真不是我说的，我只是昨天看你进来，跟谷主任说，看他有点眼熟，仅此而已。李师叔，你真诚点怎么了？你就说你告的密，你能怎么样？那你承认你是记者又怎么？吴主任，过来一下吧，小子电话老响。我说，你要是不管这闲事多好。你要不是个混蛋更好。哼，不是你们记者不是都挺有素质的吗？怎么骂起人来了？你说说你啊，有这么一个又漂亮又懂事的搭档兼女友，还有什么不满足的？怎么？你羡慕？
怎么样？这小子电话老响。让他接。你要是敢瞎说，分分钟把你俩肾都挖下来，信不信？喂，哎，喂，妹子，你能不能慢一点打？不都跟你说了吗？要是打电话我不接，我都被多保户头忙住了。你怎么不懂事？你说什么呢，元旭？喂，别耍花样。我再给你拨个电话，说你那个不知道是不是妹妹的妹妹报个平安。我们也是有职业道德的。对，我们是有职业道德的，只干该干的事儿。过了这种风，自然就把你放回去了。不过呢，你得和我们配合，配合，懂吗？该说什么说什么，我们的忍耐是有限的。喂，我刚才开会呢，领导临时决定让我出差几天。你不是跟我开玩笑吧？你老是在家待着，去也就只能去你闺蜜那儿。现在外面太乱了。你要去哪儿啊？你别管了，回来再说吧，短信联系。喂，这就对了，识时务者为俊杰。你给我好好待着吧。张弛，我知道你在家，你把门打开，我跟你说几句话，关乎人命的话。张弛，你要是不开门，你信不信我去买个喇叭，在你们家门口喊一天？张弛。进来吧。那边没动静啊？还真没有声音了。不会出什么事儿吧？这可不好说。刚才谷主任跟那边都吵起来了，要不然咱们过去看看吧。算了吧，还是别去。马上做完手术那天走人吧。你怎么跟换了个人似的呀？换什么呀？没事别瞎说，该干嘛干嘛。我还是去看看吧。哎，你干嘛去啊？万一那边要出事儿怎么办啊？能出什么事儿啊？管得真宽。不对，你说，他们都对你干了什么？什么都没干。你就说实话吧。那边那个人要是出了事儿，咱们以后也好不了。要我说啊，趁现在，咱们赶快走吧。不走，我等着用钱呢。你不要命了？
隔壁的哥们儿，能听见我说话吗？隔壁的哥们儿，我是被他们骗来的，你们也是吗？你怎么穿的跟个男孩似的？啊，我是一个人过来的，没带别的人。我就想跟你说两句话，我没想给你添什么麻烦。童记者，你别紧张，我也没有什么别的意思，只不过是我们家之中最近出了点事儿，所以其实我本来也没这么着急的，但是这一路上过来接的这些电话，让我不得不马上找到你。怎么了？出什么事儿了？袁旭可能被医院挟持了。什么？怎么会这样？是这样的，昨天呢，医院的人突然都没了，袁旭就说他今天过去看看，让我等他电话，但是我等了很久，他都没有来电话，我就给他回过去。童记者，你别着急，你慢慢说。然后我给他打了很多电话，他都没有接。后来有一个电话他接了，但是说了两句就挂了。但是他说的那些话跟他平时完全是两个人，我都不知道他在说什么。你是说他当时说的那些话是违心的，是迫于形势的？所以这个忙你一定得帮我。你想干什么？我想去仁和医院。你别傻了，如果袁记者真的被绑去了，那你去又有什么用呢？就是因为这样，我才要去帮他完成任务啊！你听我说，那帮人什么都干得出来，惹不起他们的。可是如果我不去的话，袁旭是死是活都没人知道。你也是受害者，难道你不希望像这样的黑心医院早日被端掉吗？那这个人如果换作是李志忠，你会怎么办呢？没想到，到头来还是没躲过去。你答应了？我只能带你去医院见到谷主任，别的就靠你自己了。谢谢你，张弛。那我先走了。路上小心。隔壁的哥们儿，你们能听见我说话吗？能听见，能听见。干什么呢？大半夜不睡觉，这怎么了？我要上厕所！我要上厕所！肾别坏就不值钱了！我要上厕所！我要上厕所。给你点特殊待遇。这怎么上啊？还有帮你姐。有人看着我也上不出来啊。我看你根本就不是想上厕所吧？我想。说吧，想问我什么？赶紧问。行，既然你都这么说了，我还真有个问题想问你：是什么理由让你背叛我，背叛的这么彻底？谷主任都给你什么好处了？背叛？什么叫背叛啊？我答应你什么了？这谷主任嘛，一来能帮我把肾补上，二来还能帮我还债，就这么简单。你呀，有本事就自己上，没本事尿裤子里。滚！滚！
隔壁的哥们儿，你们睡了吗？想要活命，什么都别说。我知道你能听见。喂，顾主任，那小子怎么样了？憋了半天没上厕所，我又拿个桶进去。行，今儿这事儿你干得不错啊。等这2单咱们都干完了，你那份儿我少不了你的。我说顾主任，我算知道你了，对自己人从来不吝啬。他今天的伙食，30块钱的标准套餐啊！嘿，你这是讽刺我的？没有，实话嘛。我跟你说，我不是不想提高那些病人的伙食，可是你说咱们冒这么大风险为了什么呀？就说吧，那帮人里有为了买一新手机来跑这做手术的，咱们要不给他切，肯定也会被别人切呀。就这样的人，咱们能同情吗？是，这种人真不该同情。还有那为了给女朋友买一新手机跑这儿来做手术的，你说他那肾是不是长脑子里了？怎么可能？我跟你说，到时候他女朋友拿着新手机跟别人跑了，嘿，那才活该呢。哎，顾主任，我们跟他们可不一样，我们都是有正经原因的。行，你就别催我了，早点给你补上。得，那咱们就不聊了，赶快回去陪陪你媳妇儿去吧。好。哎，我说，你可注意点啊。那个事儿可别强求。什么事儿？跟老婆那事儿啊。知道。你可就一个了，这强求会出人命的。哎，我给你换一好的之后，你随便啊。好嘞，那我挂了啊。李志忠，考核通过啊，有你的。还没睡啊？等你呢。不跟你说别等我了吗？自己睡吧。你不在，我睡不着。是不是有什么事儿想跟我说呀？有一个人想跟我去医院。带他去啊，好事儿啊，咱们有提成啊。可是，哎，这人靠谱吗？靠谱倒是挺靠谱的，就是我这心里特别的矛盾。你就别矛盾了，咱们欠的钱还没着落呢，谁替咱们考虑啊？早点睡吧。那你明天给顾主任说一下，我就带人过去了。行。袁旭依旧在和黑心医院的黑手们斗智斗勇着，可是袁旭万万没有想到，
曾经利用他记者身份想要报复黑心医院的李志忠，竟然叛变投靠了黑心医院。袁旭再一次落入了罪恶的圈套。看到这儿，大家或许会有些疑问：这个李志忠怎么就这么恩将仇报，一而再再而三地利用袁旭？而袁旭这个平时骁勇善战的新闻记者，又怎么会如此轻易地被黑心地下医院所控制呢？除此之外，大家也可能注意到了，在2个等待卖肾的年轻人当中，有一个年轻人的心理似乎已经动摇了，这一点逃不过袁旭的眼睛。于是袁旭做好打算，准备以这个年轻人作为切入点，找到确凿的证据，一举端掉这个黑心医院。而此时在另一边，童心和张弛也在做着相关的准备，要去黑心医院解救袁旭。那么袁旭是否能够取得相关的证据？童心和张弛又能不能顺利地将袁旭救出来？而李志忠的叛变又是否如表象般那样的无情呢？随着黑幕被一层层的揭开，真相也即将大白于天下。胡主任，今儿咱们什么安排？你看看那2个配型，如果做出来的话，就可以给他们安排手术了。这么快？你又不是不知道，这不是市场需求在这儿吗？你要不快，别人可就抢走了。是，那我安排去了。你稍等一下，你先去看看那个记者怎么样？昨天是不是一直绑着呢？啊，一直绑着，我怕他跑了。嗨，他跑不了，就是别给勒死了。行，那我过去看看去。哎，对了，胡主任，今儿我老婆带一人来做手术来，你看今儿能给安排吗？那好啊，可以安排啊。那行，那我老婆带人来了，让她直接找你。可以，你就让她直接找我就行了。好，那我过去了啊。啊，喂，志忠，我们到了，你们在哪个办公室呢？哦，好，我知道了。是那边。哎，哦，你干嘛呀？可以呀，你这条件都能睡这么香？哎呀，平时都没那么悠闲，好不容易有个时间歇会儿，我干嘛不睡啊？行，那你慢慢睡吧。我有病人，我得接待去。哎，等等。你刚说什么？我说来了个姓张的病人，我得接待去。哦，那你去吧，我再睡会儿。请进。哎呦，张弛啊！啊，顾主任，您还记得我呀？哪能不记得呢？就算不记得你，也得记得你老公啊。哎，这是……哦，这是我朋友，也是来做手术的。哦，哎，快请坐，快请坐。为什么要做手术啊？缺钱啊。来这儿的差不多都这理由。你想好了？啊，顾主任，那你们先聊，我先走了。
你们里边聊着呢。聊着呢。希望能成功啊！你真觉得这事儿能成啊？怎么你不希望啊？不是，我这心里老不踏实。马上就会好的。您能给我介绍一下流程吗？啊，你没了解过吗？没有，我就是知道张姐做过。啊，哎，其实也没必要了解那么多，反正就是做完了手术给你钱不就得了？您不会是自己都不知道怎么说吧？你看你这人说的，那行，我就给你讲清楚，好吧？然后呢，你愿意做就做，不愿意做我也不勉强。就是这样，先给你做一个配型，看看跟下家哪个病人的身体能配得上。如果配不上呢，其实切下来也没有用，对吧？如果能配得上，那么，就马上给你安排手术。这个手术很快，跟其他的医院都是一样的。那不会把本来好的切坏了吧？那怎么会？我就是外科医生出身，我们这儿的医生那都是非常专业的。是吗？你不用担心，如果说做完了手术，人都下不了手术台，那哪还有那么多人来求我们呀？像你这样的我见得多了，但最后事实证明什么呀？担心都是多余的，没有问题的。正好，我这儿有一个协议书，你可以看看，上面都已经很全面了。这做坏了，我们还是要赔偿的。你谁呀？我就是昨晚在隔壁跟你们说话那个人。他们不是把你绑住了吗？我要想出来，还能愁没办法吗？怎么，你们也是被限制自由了吗？谷主任说让我们好好休息，不让我们出去，说活动量大了对手术不好。你们放心吧，我是第三视角的记者，我这次来这儿就是专门来调查这家非法医院的。记者？你真的是记者？骗你们干嘛？记者同志，那你能保证把他们制住吗？你能把他们制住，我就跟你说。我能保证。好，那我说。说，这伙食还有问题吗？出去后这事儿怎么跟人说呀？这是我不小心自己碰的。原来是这个样子，难怪呢。那天我听见楼道里面有人在说话，然后一会儿又没动静了。那会儿啊，我就在主任办公室呢。那记者同志，接下来我们怎么办？这样，我先问问你们，你们两个为什么要卖肾啊？家里穷，欠了一屁股债，没钱还啊。可万一你们身体出问题了怎么办？行了，这样吧，你们呢在这儿等着，我出去办点事儿，一会儿再回来找你们。怎么回事？怎么是他呀？是他怎么了？他说什么你就信什么，他这来一曝光，咱们生意怎么做？那原记者都被你们抓起来了，她一个弱女子能掀起什么风浪啊？我这也是顺水推舟啊。你到底哪头的？我真怀疑你是不是我老婆。这回应该没什么问题了吧？你都问了10几个了。还有一个特别重要的问题，什么是特殊情况下分期付款？
这个是因为啊，我们不是所有的时候都是收支平衡的。如果没有买家，我们就没有收入啊，我拿什么给你啊？可是您之前也说过了，这切下来的肾如果找不到受者，那么在几个小时之后就只能用来炒菜，那怎么可能会有不拿钱的买家呢？你到底是干什么的？卖肾的呀。我看你像是记者呀。我什么记者呀？你也太多虑了吧？那我就是觉得我卖东西卖到哪儿怎么卖，我总得问清楚吧？那你说要是卖到了饭馆，我还拿不着钱，那怎么办？你去外边打听打听，我们是什么口碑？哼，那张姐的钱好像还没齐呢吧？你不是你老婆，咱俩还没领证呢。你行，算你狠。干嘛？你干什么去？你不是我老婆吗？管得宽了点吧。我告诉你，你要想伤害她，没门儿。哎，我说你俩，你们有完没完？别太入戏了。还不都是你安排的？得了，我知道你们两个戏演得好，可里面不还有一个人呢吗？对啊。哎，你怎么出来了？其实这事儿很简单啊，是这么回事。你还愣着干什么？快点抓起来啊！来，手机给你。难道你们？没错，这是我们计划好的，不好意思啦。怎么会这样？没错，事情是这样的，有道理。你的提议倒是给我灵感了，我是这样想的。到时候呢，我先进去做卧底，童心和你们3个人在外面配合我的工作，咱们来个里应外合。如果你暴露了怎么办？暴露了，那我就等着被割肾来了。咱们得想一个万全之策，千万不能暴露。也就是说，我们得取得他们最高层领导人的信任。有了，到时候呢，就我先去做卧底，而这个时候恰巧李志忠经过，并且发现了我，然后你就给医院通风报信儿，去取得医院方面的信任，而他们呢，一定会想办法对付我。当然，如果这个时候他们能把我绑起来是最好的。为什么？因为这样我就有更多的时间在里面去调查更多的信息。那万一我要是被暴露了怎么办？这样啊，志忠，你呢在医院里面，一旦遇到可以占便宜的地方，就使劲的往死里占这个便宜，因为只有这样做，医院才不会怀疑你。这样，你要是觉得可以呢，来我这儿吧。那我能赚到钱？我这块啊，其实市场挺大的，我自己根本就做不过来。那你这次可别忽悠我了。我那一个肾都贱卖给你了，这事儿有点赖我。不过呢，你放心，我肯定找一个比你更年轻的给你换上。一旦你取得了医院的信任，那什么事都好办。那我们怎么办？对了，一旦被查验出记者，他们肯定会想办法抓住我。到那个时候呢，童心你就扮成要替我去报仇。然后到医院去卖肾。总而言之呢，咱们就是去给医院老板添堵的。到时候你跟老板在办公室吵，你们2口子在楼道里吵，
越乱越好，引起他们的注意，这样我才可以有更多的时间去调查其他的信息。那你将再一次拯救世界啊！不过，各位哥哥姐姐，到时候麻烦你们千万不要出差错，否则我真的有可能就成残疾了。好啊，算你们狠，算你们狠。哎，你要识相呢，就乖乖投降，争取个坦白从宽，别落个抗拒从严。我要是不呢？魔散弹！我告诉你啊，你赶紧放下，要不然……你们忘了我是干什么的了？啊！哎，给我动他一个试试！我劝你还是赶紧把刀放下，警察就在外边，你跑不了。你们不想让那小脸蛋儿马上成为历史吧？啊！哎呀，眼睛呢？这怎么回事？这买的防狼喷雾，嘿，这真派上用场了。后果很严重啊！挺管用的啊，下回还得带着。哎呦，我的眼睛啊！哎呦！观众朋友们，您刚刚看到的就是我们的新闻记者深入到黑诊所当中拍摄到的第一手资料。那么究竟是什么让这些青年人有了卖肾的想法呢？经过我们的了解，除了一部分身背债务的人需要通过卖肾来还债之外，还有一部分年轻人仅仅是想通过卖肾来换取金钱，从而达到自己想要的物质生活。而就是因为有了这样的想法，才会衍生出像仁和医院这样的黑心卖肾车间。不过值得庆幸的是，经过我们的大范围调查，除了仁和医院，我们还没有发现其他的卖肾车间。也希望通过这个故事，能够给那些卖肾者和希望从中非法牟利的黑心诊所一个警告。好，今天的节目到这里就结束了，感谢观看，再见。童熙，你赶快照顾我，我生病了。不是你一个霸占沙发的家伙，还好意思装病？有意思吗你？我没装病啊，你自己看。哎呦，真的快40度了，你真生病了？怎么回事？还说呢，不就是因为听见谷主任说要给你毁容，把我给吓的吗？你赶紧上医院啊！别哼唧了，快！我想喝鸡汤。行行行，我给你做，来来来。刘旭，哎，我让你我不敢了，我再不敢了，再不敢啊！救命啊！哎呀哎呀呀呀！饶命啊！啊！救命啊！至此，一出反间计，几位英勇的斗士，他们凭借着自己的勇敢与睿智，一举端掉了买卖肾源的黑心医院。其实，在世界各国都有着明确的法律规定，任何个人和单位以及医学机构严禁进行人体器官的买卖行为。那么，究竟是什么原因，让这些已经丧失了最起码的良知和道德底线的不法分子，冒着违反国家法律的风险，不顾一切地去投入到这个地下黑色的产业当中呢？我想，首先应该是巨大的利益诱惑。这些违法分子
通常以极低的价格收取肾源，然后以收取价格几十倍甚至几百倍的利润再倒手卖出肾源。于是就产生了我们故事中这家利益熏心的黑色地下医院，于是也就延伸出了这样一条罪恶、肮脏、丧尽天良的黑色产业链。那么在我们痛斥这些不法医疗组织的同时，还要提醒很多为了金钱出卖器官的年轻人，如果你们爱惜自己的身体，不为了钱而做出傻事，坚守道德底线，不去参与器官买卖，这黑暗的温床才能真正的被彻底铲除。希望我们在看过这个故事之后，能够从中获得些许的提示和警醒。好了，本集的故事到此结束，感谢您收看，下期迷局我们再见。